当我们谈论到磁场的力量，我们不是在讨论物理学，而是一种无形的吸引力。这种吸引力来自于我们内在的核心，我们的思想、信念和情感。想一想，当你心情好的时候，是不是周围的一切似乎都变得更加美好了？相反的，当你情绪低落，似乎不顺心的事情就接踵而来。这不仅仅是巧合，这是你的内在状态正在影响你的外在世界。就像你想要什么样的生活，你就得先成为什么样的人。你的心态、你的行为，甚至是你的日常习惯，都在无声地吸引着相似的能量。如果你怀有积极的心态，你就会吸引那些同样拥有积极心态的人。这并不是说负面情绪就应该被压抑或忽视，而是要意识到这些情绪的影响力。积极思考不仅仅是一种心理技巧，它是一种生活方式。想想看，当你全心投入某件事情时，不是会有更多的机会降临吗？这就是因为你的专注和热情释放出了强大的能量，吸引了与之相符的机遇。这就像是一个信号，告诉宇宙你准备好了接受新的挑战和机遇。而这种状态的转变不是一蹴而就的，它需要时间和持续的努力。你的心态、你的行动、你的习惯，每一个小改变都在慢慢塑造住你的磁场。这也是为什么你周围的环境和人际关系如此重要。你周围的人和事物都在反映着你内心的状态。如果你想改变你的生活，首先要从改变你的内在开始。这不仅仅是自我提升的过程，更是一种自我实现的过程。你是自己生命的建筑师，你的每一个决定都在塑造住你的未来。我们都听过这样一句话，当你下定决心，全宇宙都会来帮你。这不只是一句励志的话语，它背后的意义深远而强大。当你对某件事充满热情和决心时，你就开始吸引那些能帮助你实现目标的资源和机会。这是一种能量的流动，一种宇宙间互相连接和回应的美妙过程。你的心态、你的行为、你的信念都在影响住你周围的世界。每个人都有能力去影响和改变自己的生活，不是透过外在的力量，而是通过内在的转变。这是一种深刻的自我觉察，是一种对自己负责的表现。当你开始意识到你内在状态的力量时，你就开始掌握了改变生活的钥匙。你的每一个念头、每一个行动都在创造你的现实。这并不是说一切都会顺利无阻，毕竟生活总会有起有落，有时候事情并不会如你所愿。但重要的是你如何应对这些挑战，你如何保持你的内心平静和积极。当我们谈论意念对生活的影响时，这不只是哲学或心理学上的抽象概念。事实上，我们的思想和情绪就像无形的磁场一样，不断地影响住我们的现实世界。想象一下，你的每一个念头都像是一个小小的磁石，它们吸引着与其相似的情绪、经历，甚至是人际关系。这就是为什么有人说财富吸引财富，贫穷吸引贫穷的原因。我们的脑海里每一个正面的、充满希望的念头，都在为我们吸引着更多的机会和成功。相反的，当我们陷入负面或恐惧的思考模式时，就像是在自己周围搭建了一个失败的磁场。这个过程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无时无刻不再发生，影响着我们的行为和决策。想想看，当你对某件事情充满热情和信心时，你是如何行动的？你的精神状态、你的体态语言，甚至你的语气都会发生变化。正面的意念会激发你的潜能，让你更有动力去追求目标。同样的，当你被负面情绪所困时，你的行为模式也会随之改变。你可能会变得犹豫不决，或者避免面对挑战。这并不是巧合，而是你的意念正在形成你的现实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最令人惊奇的是我们的大脑对于正面和负面念头的反应机制。当我们专注于正面的想法时，我们的大脑会释放出令人感到愉悦和满足的化学物质。这些化学物质不仅使我们感到好，还会增强我们的创造力和解决问题的能力。当你不断地担心失败，你的大脑会开始将此视为现实，你的内心深处将这种恐惧视为事实，并开始在你的行动中表现出来。这样的负面念头会导致自我怀疑，减少你挑战自己和尝试新事物的机会。但是当你开始改变你的思维模式，将焦点放在成功和成就上时，情况就会开始转变。
你会开始注意到周围的机会，并拥有更大的勇气去面对挑战。这就像是打开了一扇通往新世界的门，充满了无限的可能性和机遇。要知道，这种改变并不是一蹴而就的，它需要时间和持续的努力。你需要不断的练习正面思考，就像是训练肌肉一样。每当你觉得自己陷入负面的思维时，停下来，重新调整你的焦点，想象你所渴望的成功，感受那份成就感，并让它成为你的推动力。这种练习会逐渐改变你的思维模式，并开始在你的生活中产生实际的影响。你会开始注意到小小的变化，比如更多的机遇，更好的人际关系，甚至是更好的健康状态。这一切都来自于你的内心深处的改变。记住，你的思想不仅影响着你自己，也影响着周围的人。当你充满正能量时，你会吸引那些同样具有正面思维的人。当你打开电视，滑动手机，或者是走在街上，你是否会感受到那些负面的新闻和讯息不断地涌进你的生活？在这样的世界里，我们似乎总是被灰暗的事物所包围。但今天我们要谈论的是如何在这样的世界中找到并累积正能量。想一想，什么是你真正喜欢做的事情？是不是已经很久没有做过了呢？也许是因为生活太忙碌，或是觉得自己不配拥有这些快乐的时光。但今天我想告诉你，无论多忙，都应该抽时间去做自己喜欢的事。你可能会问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当你沉浸在自己喜爱的事物中时，你会发现那种快乐是从内心深处散发出来的。这种快乐是任何外界因素都无法给予你的。现在让我们来谈谈如何累积这种正能量。首先，你需要找到那些能让你真正放松和开心的活动，这可能是一场长途的旅行，也可能是一次简单的郊外散步。想象一下，你身处在大自然中，周围是清新的空气和美丽的风景，或许你正在海边听着海浪的声音，感受着阳光的温暖。在这样的环境中，你的所有烦恼似乎都消失了。旅行不仅仅是一种逃避，它更是一种治疗。当你离开了日常生活的框架，你会开始以不同的视角看待事物，这有助于你重新找到生活的乐趣和热情。除了旅行，还有许多其他的方式可以累积正能量，比如说游泳。游泳不仅是一种运动，它还能帮助你放松身心。当你浸在水中，感受着水的温柔拥抱，所有的压力似乎都随着水流消散了。或者你可以选择和朋友们聚会，与亲近的人共度时光，分享彼此的故事，笑声和欢乐自然而然地充满了整个空间。在这样的氛围中，你会发现你的心情变得更加轻松和愉快。这些活动不仅仅是为了消遣，它们实际上是在帮助你建立一个正能量的储备库。当你遇到生活中不顺心的事情时，你可以从这个储备库中取出一些能量，来帮助你面对挑战。你会惊讶于这些积极的活动是如何改变你对生活的态度的。它们不仅仅让你在当下感到快乐，更重要的是它们会让你对未来保持热情和希望。所以我鼓励你从今天开始尝试将这些活动融入你的生活，不要等到有了足够的时间或者是条件成熟了再开始，因为那一天可能永远都不会到来。现在就是最好的时机。记住，正能量不是天上掉下来的，它需要你去积极寻找和创造。当你开始这样做时，你会发现你的世界变得更加光明和美好。你是否曾经注意到，当你与某些人相处后，你的心情和想法开始发生变化？这不仅是心理学上的现象，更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的常态。今天我们要探讨的主题是远离爱抱怨的人，以及这样做对我们的重大影响。首先，让我们思考一个问题，你周围是否有那些经常抱怨的人？他们可能总是对工作不满，或对生活充满怨言。当你与这样的人频繁相处时，你会发现他们的消极情绪慢慢地影响到你，这种影响是微妙且深远的。你可能会开始对自己的工作感到不满，对生活感到沮丧，甚至开始模仿他们的抱怨行为。这是因为人类天生就有模仿身边人的倾向，这对我们的性格和情绪产生了显著的影响。但是我们必须意识到，我们可以选择与谁相处，这个选择对我们的心理健康和整体幸福感有着巨大的影响。当你选择远离那些经常抱怨的人，你其实是在选择一种更健康、更积极的生活方式。这并不意味着我们应该拒绝所有负面的事物。相反，
这是一种自我保护的方式，让我们能够保持心理和情感上的健康。当你选择远离那些经常抱怨的人时，你会发现你的心态开始变得更加积极。接下来我们要思考的是，我们如何才能做到这一点？首先，我们需要识别出那些经常抱怨的人，他们可能是你的同事、朋友，甚至是家人。一旦你意识到他们的消极影响，你就需要开始采取行动。这并不是说你需要从生活中彻底删除这些人，相反，你可以开始减少与他们的互动，并寻找那些能够给予你积极能量的人。这些人可能是你的另一群朋友、同事，或者是家庭成员。当你开始与这些积极的人相处时，你会发现自己的情绪和态度也变得更加正面。这是因为积极的情绪就像一种病毒，能够迅速地在人群中传播。此外，我们还可以通过自我反省来增强我们的情绪抗性。当你发现自己开始受到周围人的消极情绪影响时，停下来思考一下，这些情绪真的是你自己的吗？还是你只是在模仿周围人的反应？通过自我反省，我们可以学会区分哪些情绪是我们自己的，哪些是来自外界的。这样做可以帮助我们保持自己的情绪稳定，即使在面对消极的人和情况时也能保持冷静。最后，我们还可以通过积极的自我对话来加强我们的正面情绪。当你发现自己开始被消极情绪所影响时，告诉自己，我选择不受这些消极情绪的影响。这种自我肯定的对话可以帮助我们建立起对消极情绪的抵抗力。在我们的生活中，我们经常遇到各种挑战和困难，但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些挑战和困难并不是真正让我们感到压力的原因，真正的原因其实是我们如何看待和应对这些事情。想想看，当你遇到一个问题，你的第一反应是什么？你是立刻寻找解决方案，还是沉浸在困难和负面情绪中？你的态度无疑是决定你能否成功克服这些挑战的关键因素。首先，我们需要意识到，我们的态度是可以控制和改变的，这不是一个固定的特质，而是一种我们可以通过意识和努力来调整的心态。一个乐观的态度可以帮助我们在面对困难时看到机会。当我们遇到挫折时，乐观的人倾向于寻找学习和成长的机会，而不是被困难和失败所困住。这种态度可以帮助我们更快地从挫折中恢复过来，并继续向前迈进。相反，悲观的态度往往会让我们放大问题，忽略解决方案。当你持有悲观的态度时，你可能会觉得无论你做什么都无法改变情况。这种思维方式会阻碍我们的成长，并使我们更容易感到沮丧和失望。但改变态度并不是一夜之间就可以做到的，它需要时间和持续的努力。我们可以从小事做起，比如每天早上醒来时告诉自己今天会是一个美好的日子。这种简单的自我肯定可以帮助我们建立一种更积极的心态。我们还可以通过记录我们每天的正面经历来培养乐观的态度。这可以是一个简单的事情，比如享受一杯美味的咖啡，或者是一次愉快的对话。通过关注这些正面的经历，我们可以逐渐地改变我们对生活的看法。此外，我们还可以通过寻求挑战来培养我们的乐观态度。当我们面对并克服困难时，我们不仅会感到成就感，还会逐渐相信自己有能力处理生活中的挑战。这种自信是建立乐观态度的关键。最后，我们还可以通过与积极的人相处来提升我们的态度。当你被那些经常看到生活中好的一面的人包围时，你也会开始发现生活中的美好。这些人可以是你的朋友、家人或同事。记住，改变态度是一个渐进的过程，不要期望自己一夜之间就能从悲观变成乐观。相反，应该慢慢来，并庆祝每一步的进步。每当你发现自己在面对困难时保持积极态度时，都应该感到骄傲。所以，从今天开始，让我们一起努力改变我们对待生活的态度。通过持续的努力和积极的思考，我们可以改变我们的生活，并使我们的世界变得更加光明。记住，你的态度决定了你的高度，让我们的磁场越来越明亮，一起迎接更加美好的未来吧。常言道，探索改善人生，感恩改变生命。让我们一起学习，领悟人生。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你觉得有用的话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感恩有你们，才有我们，愿你智慧日增，平安健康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内容，
请分享给更多的朋友，让我们共同追求快乐，携手打造美好的未来。